大家晚上好啊，谢谢，我是 Nora。其实我非常羡慕今天跟朋友一起来的观众们，你知道吗？我最近见朋友的时间很少，我发现我们现在跟朋友交流都是通过社交网络，但是你没有发现网上有一种人，他不喜欢给人点赞，他喜欢给人泼冷水。比如说一部电影出来，所有人都说好，几天后一定会有这样的评论啊，只有我觉得这个电影没有深度吗？就是我觉得生活中没人会希望遇到这样的人，对不对？没人希望你爸参加你的家长会，老师夸你，同学夸你，所有人都说你爸养了个好儿子，你爸为了显示自己聪明说，只有我觉得儿子不是我的吗？不会。但是我其实能够理解为什么大家不想在网上点赞，我以前也是这样的，因为我觉得大家在网上都非常假，对不对？有的时候朋友圈你会看到有女生可能会发这样的照片，底下的字是这样的啊，只不过在路边看到那个包包一眼，宝贝就帮我买回来了，我真那么值得被爱吗？太假了，哪有人一眼只看到一个包的又不深度近视。再说了，都什么年代了还这么炫耀，我觉得如果是我的话我会这么炫耀，只不过在路边看到那些包包一眼，宝贝就帮我买下整个奢侈品集团。有人说我以一己之力拉动了中国经济，是不是太夸张了？炫耀谁不会吗？再说了，其实我也不知道为什么，就是在网上会有人想炫耀自己的感情生活。我觉得感情是两个人的事情，就是贴心男朋友，谁没有？就是就是我男朋友对我也很好。就是前段时间我跟我男朋友说我缺钱，他就主动变成我的前男友。但是我觉得在网上的确爸妈都会很假，你没有发现爸妈在网上会变一个人，他们会特别的亲切，因为他们觉得发到网上的东西谁都看得见。我妈给我打电话跟发微信是两种人格，我在外面玩很晚都没有回家，我妈电话里面会非常真诚，她会说喂要死了，几点钟了还不回来啊。但是如果我妈是给我发微信的话，她就会变得非常亲切，她会说女儿冒号你在哪里？玩得开心吗？盼回复。怎么说呢？就是我觉得我做了再不好的事情，再不好的事情，但凡在微信里跟我妈讲，我妈都会很亲切。就算我去爬山的时候，不小心把我的岳父岳母从山上推下来了。但只要在微信里跟我爸妈讲，他们就会非常亲切，会说女儿冒号六峰山好玩吗？人多吗？妈妈还有机会吗？我的天哪。但其实我发现我在网上也会很假，就当我发现有人喜欢看我努力的样子的时候，我就会特别努力的想要做出非常上进非常勤奋的样子。前两天有个纪录片来找到我，想拍我周末真实的一天，我说周末真实没问题，然后我在那一天里安排了一个月的行程，真的很忙碌啊。那天早上六点我就起床了，周六早上六点，我妈都震惊了，她听到动静以为我蹦迪刚回来，然后起床那段非常的隐私，导演让我自己拍，然后她拍完之后看着成片就不断地问我，她说 Nora 这是你真实的样子吗？我说对，这是我真实的样子。因为他看到的是这样的，What a wonderful day！ 导演崩溃了。后来下午的时候嘛，我帮自己安排了去杭州演出，路上我装作非常累就睡过去了，演技特别好，导演信了。下车时候他过来跟我讲说：“哎，你这个人真的很厉害的，你睡觉的时候脸上还在笑，你知道吗？”然后在杭州的时候，其实演完已经晚上十点了，我明明可以选择当天晚上住在杭州，但是我不，我跟导演说我要搭凌晨两点的火车回上海，
因为我第二天一早还有事。这个是真的，因为我第二天一早帮自己安排了要睡到晚上。就是我觉得假装勤奋是件很累的事情，但是因为大家都会点赞，我就觉得哎，我还可以再努力努力。所以我觉得世界上最环保的能源不是风能，不是太阳能，是大家都觉得你能。而且谢谢。而且其实我觉得朋友圈里面很假的你，可能就是你们梦想成为的自己。真的，一个小小点赞可以保持联系，也可以保持让彼此做梦的距离。那好梦不嫌多，今天已经非常晚了，是深夜了，然后我今天想让大家，只想让大家开心一下，所以我有最后一个小小的梦想，只有在今天才能完成，我希望大家可以帮我一起完成。哎呦哎呦，哎，还有啥？不知道。许愿吗？哇！大家能不能跟我一起打个拍子啊？接下来这首歌是首清唱的歌，这首歌改编自一首我很喜欢的歌，叫做《信仰》。Hey you， 看朋友圈用左眼还是右眼，你对世界的判断是否只有真假之悬？我觉得这个时代可能需要更多鼓励，不要再尬黑抬杠，不如彼此打打气。听到这肯定有人想哪里会有个梗，这是首彩蛋，昨天才写，所以不一等。Peace， 谢谢大家，祝大家晚安。